在日本伊豆大岛隔海遥望富士山，赏味堪富盛名的樱花，探寻与之齐名的大岛春花。春花13个月才开一次，凝聚了时光的能量，从皑皑严冬一直到这人间三月天，蕴藏着青春娇嫩的秘密。早在江户时代，当地女性就开始使用春花籽油呵护肌肤，来保持花瓣般的弹嫩。这一次我有幸受完美邀请，来到春花花园探寻传统萃取工艺。从春的花叶籽中凝萃弹润精华，赋予肌肤青春光滑，令时光驻足在娇嫩时刻。完美东京，不惜时间，遵循自然，坚持一物一笑，珍惜一期一会，秉承一心一意，只为守住一生之美。马鲁比 Tokyo 肌肤益生物。